最近我为了饲养上一条小螳螂，为此我还专门建了个螳螂小森林。目前距离螳螂孵化到现在已经4个月左右。那咱们今天就进去观察一下，看看期间他们经过互相厮杀，里面还剩下多少小螳螂啊？顺手把门关一下，别让小螳螂跑出来。哦，这么多小水珠，我天，还挺凉嘞！而且前天我还带来了一只奥宽螳螂，当时已经给它放我螳螂小森林里面了。今天看能不能找到它。看一下这里面随处可见有一只大刀螳螂，成功发现我放置里面1天的奥宽螳螂了。但是有个非常不好的消息是，在距离奥宽螳螂不远处，有一只我的原住民大刀螳螂在暗处盯着它。然而螳螂这个物种领地意识还挺强，所以我应该可以大胆猜测一下，对于这片区域，应该就是这灰色大刀螳螂的地盘啊。那么对于这个体型较大的闯入者，我还是比较好奇，想看看我培养出来的小螳螂是否勇敢。确实可以看到哦，我这原住民已经蠢蠢欲动了。然而对于那只奥宽来说，可能还没发现自己身处危险之中，大战一触即发啊，兄弟们！这难得的一幕，今天就让我给你们解说一下吧。此时此刻，兄弟们快看，我的大刀螳螂瞬间发起冲锋，大刀败了。这没出息大刀在我这1亿螳螂小森林里面咋活下来的呀？又过了1天，发现我这2只小螳螂在这跟打擂台似的，我又闻到了战斗的味道。为了这场战斗，你看我站多高拍他们，真是我感觉他俩不打死一个，我感觉都不值。我天，这只螳螂首先做出了怪异的动作，这是打架前的嘲讽吗？那我们看一下他对手什么反应啊？毫无反应。不是我这1亿只螳螂，我这是去选出点啥呀？他敢玩我来搁这？他俩打架到底打不打呀？我这拍半天了，这是打了个什么架？我花了2小时拍他们打架没拍上，就喝口水功夫，他俩和好了，交上朋友了。真是俩败类，天还没黑呢。